首先还是要感谢神，让我们有这个机会，在40年后，我们八个同学又聚在一起。在40年前，一群来自南北的年轻小伙子，刚考上大学联考，又住在那个天母军舰岩旁边。那时候天母根本都是稻田的，我们要住校，又关在宿舍里面。一群年轻小伙子不知道怎么去发泄了，就是有人晚上无聊在那边唱歌，很低沉的贝斯的声音就引来了一些人，就是发现一些同好。从此这些人就在一个星光的夜晚下组成了一个八人的四部合唱团队。那当初是说要做星辰这个名字，后来有人在蹲厕所的时候看了这个普通话剧里面说，有一个电子叫做八偶体 Octet， 八个电子在一个质子中间是一个非常邪的东西，所以从此我们的团名就改成 Octet。 自从两个团名唱歌就不一样了，就开始南征北讨。当初到台北市参加所谓的合唱比赛，在道江路台北护专的时候，我们八个人唱第一名。掌声啊，掌声啊，谢谢。从此我们就到处去演唱了，去龙总啊，去哪里演唱，受邀去演唱。不过医学院的功课真的是太重了，到了大三以后大家再也没有时间了，各自忙于各自的功课，从此 Octet 就分散了，八个电子就分到天南地北，在天南地北各自从事他们的医疗工作。今天总算这八个电子又回来，不过30年来真的世事变化，我们八个电子从其中也少了一个电子，那今天又补来另外一个电子，让这个八奥体可以继续存在。那期间也有好多同学都已经不在了，也很多师长都已经不在了，那我们今天八个人可以在这里这一唱歌，实在是非常的幸运，也许是神的眷顾。所以今天我们第一首歌要唱这首歌，其实30几年前我们就是主打这首歌，也不知道那时候选这首歌，现在唱起来特别有味道。我们要纪念我们的一些好朋友，来唱这首歌《老黑爵》，谢谢。接下来我们要献唱的这首歌，
叫做奇异恩典，因为神的奇异恩典让我们在这里聚会，让我们不在的同学师长们也在这个恩典下，在某一个角落里面聆听我们的歌声。现在我们为大家献上这首奇异恩典，谢谢。奇异的恩典是必须在延续的，所以接下来我们要再唱这首歌，让大家来到一个美丽的教堂，聆听神的旨意。谢谢。当然最后一首还是要带来一点有一点台湾风味的歌曲。这首歌其实在那个年代是一首期盼一个少年兄来，不过在那个时代他们是期盼一个新的政府来，希望带来给我们的人民一个新的气象。不过今天我们不谈这个，我们还是要期盼少年兄来，对，希望大家听这首歌都变成春风少年兄。接下来我们唱《望春风》，谢谢。
你龙魂飞昂塞，你爱在心内。翻开好戏春来开，青春会动开。看一挂林竹南来，谁能再挂满？月明秋，你心系风光。谢谢我们这个非常厉害、感情非常融洽的合唱团哦。